知名连锁餐饮企业执行副总代表慈善公益协会将象征的车钥匙交到台北市长蒋万安手上。目前台北市共有328辆小型富康巴士，每月平均服务约45000趟次，显示身障朋友对富康巴士的需求。因此由连锁餐饮企业号召加盟组组成的台北市吉瑞慈善公益协会特别捐赠两辆富康巴士给台北市政府。我们为了要推展企业文化，我们在15年前就成立了三南社会关怀协会。那其实目的呢，就是希望说我们从业人员的伙伴能够在这个里面学习到说怎么来回馈社会，然后来感恩这个社会。那其实我们就这样子默默的15年，总共做了400场的公益活动。那其实目的不是说为了要展现我们企业的一些形象嘛，只是希望说先把这个文化树立起来。所以在座的很多加盟组也都是我们20年来很好的伙伴。对于企业与加盟组的爱心，台北市长蒋万安非常感谢，强调政府资源有限，社会民力却无穷，希望公司协力做公益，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成功的企业愿意回馈地方，愿意发挥爱心。台北市现在我们有358台富康巴士，每个月大概有45000趟次，所以当然我们更希望有企业或是任何善心的朋友能够支持我们这样子照顾弱势的行动，我们大家一起努力。我一直很强调，政府的力量有限，但是民间的资源无穷。我们希望大家携手努力，通过公司协力的方式，在很多市政的推动上面，真的好好的照顾我们市民朋友，永远以市民的权益放在最优先的位置。而中央在九合一大选期间提出的北北基桃1200元交通月票政策，台北市长蒋万安再次重申，这是刻不容缓的议题，呼吁中央应紧速落实，中央与地方通力合作，减轻通勤民众的负担。我在院会也第一个发言就提出来北北基桃月票计划这件事情。其实我想第一个很重要是希望能够减轻通勤朋友的负担，以及鼓励大家搭乘大众工具，而且缓解交通拥塞以及减少可能发生的事故。而且更重要，从不管低碳永续、城市成本、交通效益等角度来看，这都是刻不容缓的议题，也是应该要尽快落实的政策。所以我们很希望中央也能够兑现当时的承诺，大家中央地方通力合作，能够真正的来达到我们谈到的这几个目标，减轻通勤朋友的。有消息。而对于内政部长林佑昌表示将和蒋万安去视察大巨蛋，蒋万安也做出回应。上任之后也很快速的率着市府团队去大巨蛋实际视察，也请远雄进行相关的改善。届时我们会邀请球员来实际的做场地的测试，通过他们反馈，我们来做相关的修正跟调整。所以接下来在试营运的时候，我想不止林部长，我们也欢迎很多的市民朋友一起前来大巨蛋。对于针对重点路段计划恢复设置行人专用垃圾桶，蒋万安强调，主要目标是希望台北市的市容能够整洁，所以会请相关局处透过专业的评估以及地方的需求做机动式的调整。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